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我请请教陈医师吼，咱人啊吼，啊上济会使动几工不排便？其实这个每个人因人而异啦，那粪便如果不排出来，它会有什么后果？它就在因为粪便里面有细菌嘛，在肠道就发酵，对，那就变成就是说甚至就变成腹膜炎发烧，它一开始应该是先发烧了，变腹膜炎。那我记得一个很特别的例子，就是我在成功岭的时候，以前大专兵在成功岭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个同班的乔生，他到第三个礼拜，哦，突然就发烧起来。那时候也不晓得为什么，那当时送去成功医院，后来去看了他，问了他，他从进成功岭就没有再上过大号了，因为他很紧张嘛，哎，撒内百波棒，哦，这是我听到最夸张的例子，啊，他直接就发烧来表现，那但后来肠子灌一灌就好了。那他就是太压力太大嘛，因为很紧张，上面很紧张。对，真的是这样子，所以没有时间让你上厕所了。那一般来讲，你说大概五天一个礼拜，要是没有上的话，我想人大概都很不舒服。那一般正常讲就是说，大概一个礼拜可以上个两次、三次，那应该就算是 OK 的。那人一天上几次算正常？一天可以上到两次、三次也可以的。哦，通常也。很多人来就说啊，我拉肚子，那我问再问过啊，一天上两次、三次，那因为你能够上到两次、三次，表示你的肠子蠕动很好，大便都很松散，所以通常排便出来就不会像成条的，啊，他认为就是说要成条才是正常，其实不是，我们只要可以排得出来，这样就好了，是。那刚刚我觉得雨柔啊，他的问题应该都是长期的，包括就是他从小的饮食习惯、排便习惯。因为通常我们肠道要健康，你还是要有固定的时间做排便。那因为刚好你的工作又是不定时的那一种，所以你变成配合你的工作，然后你又不敢在外面上厕所，长期忍住你的便意，这也会加速你的那个状况的恶化。因为像老实讲，我没有便意过。如果你不吃药的话。哦，那是后来长大嘛，所以你以前小时候应该是还有便意，对不对？就每次都很辛苦。哦，对，因为我有一个我知道有个案例，他是他的小孩，我朋友的小孩啊，他也是有点像你这样，他每次出来就是那个大便硬到都冲不下去，然后我有问他爸爸妈妈，他就是都不吃青菜水果。就是从小就这样，然后他可能就是从以前就是大概一个礼拜很用力的要上一次厕所，可是像这种排便的方法其实都不是正确的，而且你想，如果你从小就这样，你到你现在一定是更加的恶化。对，所以医生说我复发的几率是非常的高。但如果再发生，然后不喝水也很严重，再发生就可能没办法了，因为肠子也没得切了。该做的都做了，所以就是，而且里面也粘得很厉害了，真的，医生再进去，医生也没办法了。对，所以里面粘得很厉害。如果因为粘连嘛，应该开过刀，然后又主要就是那时候就是说，如果整个腹腔里面都是粪便，这些发炎的东西会造成肠子更容易去粘连。对，那你有跟老公讲什么交代的话吗？有。你交代什么？就。我最爱的就是我的儿子啊，他是罕病儿啊，你知道我躺在医院哦，我每天真的是有如在地狱，因为要抽痰，我每天都会对我儿子抽痰，你现在就知道抽痰有多痛苦，我是会吐到那个眼睛都凸出来这样子，可是他一定要帮你抽，因为我自己有感觉这里，对，医院抽你的痰，对，每天都会固定要抽，对。那在抽在吐的时候，我心里想的就是啊，弟弟妈妈每天这样抽你，你是有多辛苦。他每次也是咳到这样，眼泪这样飙，然后像我大便不能自理，因为那个粪管只能插三天嘛，你再插久它会发炎，它就拔掉 了，那就变成你大便就是搭在尿布上，那它就会往背后流，那个很不舒服，你在那个粪便里，那我就会想，那我儿子你到底是什么状况，所以我就跟我老公讲，我说如果下次就真的不要急救了，
因为我这次在加护病房我很不舒服，对，不是医护人员不好，是我真的不舒服，急救真的很痛苦。雨柔这次真的也很感谢医院这样帮忙。我当然非常，没有他们我活不，医生已经跟我老公说你就进来跟他讲讲话了，他要走了，是我老公跪在那边一直咳一直哭，然后一直叫医生不要放弃，他说我一定可以的，只要我说到的事我都会做到，是他不放弃，然后医生才试试看，不然真的当下是已经没有了。了解。对，所以全体人员就是他把我顾到连在阴部会阴部分的伤口都是干净的，我是直到转出了普通病房才自己请看护去感染到。雨柔请教你，如果我们对观众朋友能够有一些什么帮助的话，就是说你觉得你今天这样的状况是因为你的遗传，或者是你从八十几公斤变成四十几公斤啊，这个减肥的结果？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是我不是迅速瘦的，因为在影视作品都还可以看到是慢慢的这样瘦下来的，健康的瘦。所以那至于从小就不会大便，这个我真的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对，儿子没这个问题吧？我，你看蔬菜我吃啊，没有蔬菜我没有办法吃饭呢。但你为什么不会排便？我不懂。但是我要跟大家讲，就是说真的，像我这样长期肿胀，我永远都是维持着一个大肚子，而且有时候你会看到胎动哎。因为那个肚子会动啊。肠子在里面蠕动。对，真的你会真的肠壁很薄。我不讲你会觉得我怀孕了，你会看到那个肠子这样动。不是我的意思说，当你今天啊，当然状况很紧急、很危险、辛苦，有没有什么话可以跟观众朋友说？建议要怎么样？就是避免这种状况。饮食方面，我觉得不要太偏激。像我，你像饮料全部都喝到全糖。哇！而且一天喝几罐啊？我一天咖啡一定要三杯。三杯咖啡，然后呢？我不喝。然后甜的有掺糖。要甜，要甜。然后一定要喝奶。什么奶？鲜奶。我就是拼命灌鲜奶啊，因为我爱喝鲜奶。然后现在鲜奶也很甜啊，鲜奶其实还好，主要是含糖饮料的问题啊。还有什么？对，我然后就是生活作息，因为我非常的不正常。因为我都是睡白天的，因为我会担心我的儿子，所以晚上外佣睡觉的时候就变我来看顾他，我随时要去看他有没有低血糖，他有没有在呼吸，所以晚上我是醒着的，那压力也比较大，对，因为因为三不五时就会听到哪个小朋友又走了，那我就会整个又揪起来了，了解，我焦虑到不行，我每天哭，是，我觉得这些都是原因，我觉得情绪的释放也很重要，这个要跟大家讲，因为你越忧郁越紧张就不会去想到要排便，就忘了这个事情了。你有在吃忧郁症的药吗？有，吃得很重，吃很重啊。对，所以这也是会加长，让你的那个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在加护病房会发生纠纷的原因，因为别的人进去就是一直在昏睡嘛。但我睡不着啊。我一直呈现很清醒的状态，那我就会乱挥要求。好，我会闹，请他们让我睡觉。